要来看到同款嘛是有真侪人真好闲，想要来看卖。这是皮蚵，听讲有真条的兵马俑。皮蚵这间饭店准备要拆掉电器，结果拆除的过程，有人发觉讲饭店地下室有一批真条的兵马俑，画面看起来哪亲像是拄挖出来同款。听讲皮蚵敢真是有这个兵马俑、兵马图人。饭店的人员赶紧出面驳回，讲这原来拢是仿的，因为饭店要拆掉，才会出现这款哪亲像是考古的趣味画面。这个土红的目睭看到真有神，就算讲伫咧这个远远的所在，同款真有这个兵马剑士的气势。不过，这个地点其实是伫咧平湖一间准备要订饭的饭店。顶个月伫咧拆除的过程内底，竟然让人发现到讲地下室有规旁的土红的兵马剑士，安尼敢讲伫咧过去真条有关到咱平湖遮来的？这边应该不可能会有啊，假的吧？我可能挖到兵马俑的没碎掉。平湖出土这个兵马土红啊，民众直接就感觉这应该是假。不过发现到这批土红的地点，就伫咧这个工地的地下室。雄雄一个看国就是讲是真的，这个出土文物，饭店的人嘛出面驳回讲，这拢是仿品啦。真假的在百事多利地下室，之前我们不是有摆在那个外面那个花圃，然后后来那边拆掉就搬来这边放了，玻璃纤维。平湖兵马土红啊来重建江湖，有网友咧滚笑讲，平湖这声冒死啊！也若这个趣味的误会，嘛，互这个工地来正做翕相的圣地。记者综合报道。